计划大概什么时候第二胎？这个部分可能先缓缓。这个哦，第二胎真的是觉得还需要蛮大的勇气。虽然很多事情都不是在计划内发生，但是我们可能还是要防止一下这件事情。对，毕竟小生活量还比较小，我觉得至少其实差个几岁会比较好。我们有个好朋友柔中梦林夫妻，刚好、就是、他们其实也在待产房在附近，但其实也不知道是哪一天啦。那我们就有开玩笑约好说，就是可以早上一起去玩，然后我们两家晚上一起去陪他去医院生这样。对对对对对对对。没有，他因为他是自然，所以其实随时都有可能啦。那我们就是一个开玩笑先约这样子。对对。会不会真的预言成真呢？就我早上玩到一半，突然有那个迹象吧。天啊，那两家人的小孩，他们就是同一天。哇。而且刚好。而且是在七夕。对，七夕，然后。对，然后那个男生，我们是女生。哎。对，娃娃亲。那个柔中的老公就时不时就他们就会叫小果酱说，哎，是我是公公，他是婆婆这样。对对对 对，他每次遇到他就说公公来了，婆婆来了。他说媳妇这样。他就是其实就是要定期的上课，然后小时候的话会要比较长时间的去追踪一下听力的状况啊这样子。上课怎么样？是没有，其实我觉得像台湾蛮好的，他的资源其实蛮多的，很多地方不管是什么基金会啊什么的都可以去上一些听力的课程。对，在这方面资源还不错，就会有一些听语训练的课程。计划大概什么时候第二胎？这个部分可能先缓缓。这个哦，第二胎真的是觉得还需要蛮大的勇气。虽然很多事情都不是在计划内发生，但是我们可能还是要防止一下这件事情吧。对，毕竟小生活量还比较小，我觉得至少其实差个几岁会比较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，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，我是台湾熊秀，我上单碧红，我是蔡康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 S， 我们是号角响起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！李佳贝就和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在这边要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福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福三立新闻网。十岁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 Happy birthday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三立新闻网十周年了，哇，好快哦，生日快乐，锁定我们娱乐新闻 APP， 更多的宪歌就在这里， APP 更多的宪歌就在这里。